对，你和他有什么关系？那他和那个天明老大也和他有关系，那个事情都是你们的事。你莫乱讲啊！我等下羊肉没吃到，还逮了一身骚，多不划算。那个是直播连线来的，是直播连线，对，直播连线。小菜花，你讲嘛？直播连线。啊？小菜花，你讲嘛？小菜花。那个关系有点复杂的，是的噻。我天明兄弟那颗心今儿个有错付的。这个纸币兄弟在火上浇油噻。那个陈默哥哥，你就不能站出来，不要跑出了。好的，他不敢出来那是。他不敢出来的，你今天刷到4个点的。新娘啊半截当然是。哎呀，那个就是那个有句话讲得好，就是还没开始就结束的。还没开始都结束了哟！我靠！那个长通，假如是没得关注，他哪么会有时候踩到线，哪么会进来你不懂，他看过你直播的。那叫长通不与短通。看过直播的就会踩到线吗？对呀，看过直播都会通。没有，他必须要有关注，必须要有关注，必须他点关注的才会通过连线过来。懒弹琴，你。我们是没得关注。只要那个陈默关注了小菜花一连线，他就可以看得到他就可以踩他过来。那不嘞，那个用口大哥，我就不是123的，我是123、321、123、45、67。那个直播老大去休息，你要跑车，你不能听他们热单谈。他们明天12中午才起来，你早上起来要去跑车。哎，不是熊总肯定还没睡瞌睡。熊总在直播间呢。要关注不关注是跟到我要睡，没有，我要睡到下午，他们把瓶子甩出来的，我就起来。没开始就是功能好，划腰包上去的。乖的你没有，你们的那种姑娘开嘛，莫在里头开车咯，一会儿给天平了开得吃不住的那么高噻。不要紧，我定力相当好。哪个有烟不搞根烟烧下噻？点起的。我再开个小火进来玩。我靠，懒话没得哟，天明老大哟，我一晚上没抽烟的哟。你跟我讲有什么用？这里我们都在睡瞌睡嘛，那个今年还那个工作都是睡着。那个我边走下去跟你们聊天行不行？莫开玩笑，我们才聊得正起劲。我靠，你聊个懒呐，那个聊半截，他们聊都还没聊上劲，都听都凉半截。我现在的心情很不伟烈。那你等哪一天我心情好了给你唱首歌，要不都得一口，我拿么子抽嘛，懒话都没得打回去。哎，不是的，你不是答应过宝宝唱山歌的吗？你要听山歌？山歌啊，他答应过宝宝唱山歌的，还没唱呢。那个我给你来一单啊！你在路上走，路上黑，我怕。小才华说的，要跟我宝宝唱山歌。走，我路上黑，我怕。我想下那个山歌啷么唱我都不怕，你怕啥子？啊？没有，我想下那个山歌，此时此刻那个山歌要啷么唱啊？那就是。我不喝酒，只抽烟，老实本分不赌钱，想找个亲妹妹，爱到百年。哎呀，我天明那个口才蛮，情商口才蛮好的。是不是三瓜吊是怎么的？过来，跟着我3天把你教会。我会唱。那你没事过来，我2个人对一下嘛。我不跟你说。啊？那么的？我说对不来，我只会唱，偶尔唱两句，但是不会编。要得手艺会，跟到师傅学。要是手艺会，跟到师傅学一下，你说的是好多师傅呢。你过来，我硬是从没收过徒弟，我就收你那个徒弟。哎，你说
你把那个主播套一个哈，用那个三公，你把它标一下。么子啊？你套主播，你用那么你讲话你听不清楚啊？我说你套主播用你的三国编他，啊，那才能斗得到字。嘿嘿嘿，对头。这个自信的嘛，快点把他东西给收坨，收坨听到点口字了。他别个一直都跟我打凑合，哎，结果你那里一年没的又浇了一盆凉水。他一个手机在